冇錯啦，嚟到第七屆第二期 VIP 音樂榜榜單，繼續有我小魚 VIP 音樂榜共同創辦人同大家數榜。首先要介紹五首 VIP 音樂榜 VIP 推介歌曲，五首嘅 VIP 推介歌曲分別係段美玉《下輩子也想你》，笛子嘅《Workaholic》，奇聖漢周開開《安全感》，風風也《思念成沙》。还有麦精卫小麦的就当你离开的时候。没错了，跟着就要开始倒数榜单了。第十名有卢奕的狼狈，第九名有梁心颐的戒掉你，第八名金银铃的想和你到老，第七名有陈展鹏的真爱配方，第六名小鱼的一塌糊涂，第五名沈旭伦的再等等，第四名于子贝睡懒觉。没错了，跟着要揭晓的就是今期的冠亚季军歌了。季军有雷安娜《心女日记》，亚军有任贤齐微先生的别怕，而冠军歌曲了